天塌了，奥迪 A6 裸车价离25万又近了一步，彻底绷不住了。上海现在按揭的情况下，裸车给你做到28万6千7。我看了眼懂车帝降价排行榜，北京更吓人，28万2的裸车价，40低配指导价42万7千9了。如果你想干 A6， 这个配置值得研究。第二个就是进口四驱 2.0T 的旅行版，除了这两个配置，真心不推荐，因为 A6 再有个2年就要大换代了。现在宝马5系产品力优于奥迪 A6， 奔驰 E 级的产品力优于宝马5系。如果你的预算在30到40万，不到35。咱干525，长轴低配按揭落地不含利息，33到34万就不算买贵。但凡你买不到，你们当地优惠没那么多，加点预算干38万6左右按揭落地的奔驰 E 级 1260的低配，也是不含利息的落地价。五六一如果说分123的话，我首选肯定是奔驰 E。别看它贵，它是最有牌面最保值。第二就是宝马57的低配525长轴距版本，没毛病，评论区扣波没。祝在座各位越来越好，满满登登一路长虹。还有什么问题，评论区扣出来，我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。